双脚记得要尽量前后打开哦。右手要放在膝盖上面，左手朝斜上方，朝你的斜上方，很好。身体朝后方转动，右手要轻轻地把右脚往内推。好，维持这个动作15秒。哦，好吃力。这个动作需要一点平衡感。好，很好，扭动身体，保持静止。哦，扭动身体的同时，髋关节也一样伸直。好。OK， 接着换另外一个方向。好，反方向。反方向要朝这边。朝这边，好。对，右脚在前面。右脚在前面。不对，是左脚在前面。左脚在前面。左脚在前面。然后右手朝斜上方高举，斜上方。左手放在膝盖上面。脸朝后方，扭转你的身体。伸直了吗？是。好，维持15秒。一。二。三，这边比较吃力。会吃力吗？这边比较吃力。是，比较硬的一边做伸展运动很吃力吧？对。OK， 好了。透过身体的扭转，好，你的身体跟体干就伸直了。是。好的，这个就是体干跟髋关节的伸展运动。好。接下来要进行的是肩胛骨与腰部的伸展运动。好。首先望之郎，是，我先示范一次给你看。好，首先先躺下来。好，把右脚抬高90度。好，然后向左压低。好，然后用左手把右脚压在地板上。好，右手要呈90度水平横放。好，然后脸也要转过去。好，这样你的腰部就伸直了。是，维持这个动作15秒。好，维持15秒之后把你的头转回来，是，然后以扇形的方式扫过地板。好，进行肩胛骨的伸展运动。好，这个动作好需要重复10次。好的，请你躺下来，正面朝上仰躺。好，把双手张开成大字形，成大字形，右脚成90度，成90度，很好。然后把脸转向右边。好，感觉到腰部伸直了吗？伸直了。好，维持这个动作15秒。这同样是扭转身体的伸展运动。好舒服哦。很舒服吧？超舒服的。很好，扭转身体，感觉到腰部的转动很重要。 OK， 好了。接下来用扇形的方式画半圆。好，从上到下开始数咯。一，脸要朝上，记得脸朝上。对哦。很好，重新开始。手要碰到地板吗？还是要抬起来？手要碰到地板，滑过去，这样子就会运动到肩胛骨了。可以再快一点，没关系。很好，四、五，好，六，手要抬到最高点，很好。八、九，很好，很好，很好。OK。好。接着呢，反方向再做一次，把头转过来。好，很好。脚要成90度，双手张开成大字形，然后把左脚膝盖向下压。很好，用你的右手把脚压住哦。好，你的手再稍微摆平一点。好，这样就扭转到身体了。持续这个动作15秒，感觉到腰部伸直了吗？伸直了吗？伸直了。很好，舒服吗？很舒服。痛得很舒服。痛得很舒服，对吧？对。接着把头转回来。好。然后呢，以扇形的方式在地板上画半圆形。一、二，这是肩胛骨的伸展运动。三、四，感觉到肩胛骨的运动了吗？有。五，要画到下面哦。六，好，左脚要按住哦。好。七，好，八，哎呦，好，九，好，十，可以起来了。刚刚的动作就是透过扭动让你的腰部伸直，然后运动你的肩胛骨。好，这就是肩胛骨的伸展运动。伸直了吗？是，伸直了。很好。接下来的是胸部与腰部的伸展运动。是，首先很自然的坐在椅子上面，两脚张开，
跟你的肩膀同宽，像这样，然后转身朝向后方，用你的左手抓住右脚的膝盖，再把右手靠在椅背上面，然后身体要确实扭转，脸部朝后。好，接下来用左手把右脚推向内侧，这样腰部就能够伸直了。向内侧推，是是吗？好，因为右手靠在椅背上，所以胸部也伸直了。好，好，接下来换你练习。好，坐下来，坐下来。首先先坐下来，把脚张开，跟肩膀同宽，身体转向后面，右手要靠着椅背，很好。哦，伸直了吗？要稍微把右脚推向内侧。好，你的脸要朝正后方。老师，什么事？学校的椅子也能这样坐吗？用学校的椅子也可以。可以这样坐吧？当然可以。可以边坐边跟朋友聊天。没错，但是上课的时候转头就会挨骂了。可能会被学校老师骂。没错，但是不会被川河老师骂。对，很好。反正要跟同学聊天，不如顺便做这个运动，这样很好啊。没错，对吧？ OK， 站起来，我们换个方向再做一次。好，好，坐下来。接下来是反方向哦。好，伸展运动必须左右进行，所以两边都要做。好了，扭转你的身体。哇，很好，维持这个动作15秒，身体再稍微挺直一点。好，这里伸直了。你的右手要稍微往内推哦。好，脸朝后方，因为左手靠着椅背，所以胸部被拉直了。好，很好，这是胸部与腰部的伸展运动。好 ，OK， 接着站起来。好，这个就是胸部与腰部同时进行的伸展运动。嗯，很好。接下来要进行的是胸部与髋关节的伸展运动。好，首先呢，这一次要准备两张椅子。首先把你的脚张开，像一只青蛙一样。好，接下来弯曲手肘成90度，是，两只手摆在椅子上，然后挺起你的胸部，尽量的朝地板贴近。好，这个时候你的头不能过度朝下。好，要稍微抬起头来。是，这个动作维持15秒。好，这样子胸部跟髋关节就伸直了。是，好，接下来换你试试看。首先像一只青蛙一样张开双脚，这样吗？很好，这样可以吗？好像有点远。很好，先把左手放在椅子上。很好，大概成90度。很好，望之郎，你的身体再往前一点。很好，好，胸部有没有伸直？有，尽量贴地哦，持续这个动作15秒。嗯，头大概这个高度可以吗？可以可以可以，这样刚刚好，不要太低。好，胸部有没有伸直？有，很好，感觉胸部伸直之后，维持这个动作15秒。哦，这样子我的左边比较痛。左边比较痛啊？嗯。OK， 这样你的胸部就拉直了，而且双脚像青蛙一样打开，所以你的髋关节也伸直了。好，很好。接下来要进行的是全身的伸展运动。好，首先，望之郎，我们要先躺在床垫上。好，一边用我们的鼻子吸气，是，一边把身体卷起来。好，接着一边吐气，一边把身体伸直，就像这个样子。好，然后再吸气，伸直是吐气。好，像这样做一次、两次、三次，连续10次。好，好，换你了。Yes。 首先躺在地上。然后一边吸气，一边把身体卷起来，然后吐气，把全身伸直。很好，从这里开始数哦，一、二、三、四，把身体卷起来，六，很好，卷起来，很好，把全身伸直，好，伸直，再重复一次，好，一边吐气，一边伸直。OK， 靠这样不断的收缩伸展，就能够把全身都伸直了。好，这就是全身的伸展运动。是，